你要控制个波落去边度，而唔系射向边度。其实好近嘅咋，呢度到呢度好近嘅咋。我哋控制个落点系拉。如果你有吸同拉直个针 ，OK， 你会做到呢个效果嘅，吸拉。大家好，又是我 Coach 灰啦，又是 Curry 的系列。上次我哋讲咗嗰个手踭啊，今次我哋就会讲翻手腕的动作。虽然上次我哋都讲咗少少嘅，咁我哋今次再详细讲一讲，无论喺我哋接波运球，同埋临尾我哋出手之后，个手腕的动作是如何。好啦，上次我哋讲咗个手腕咧，系呢度用力，用阴力维持住手腕，形成一个比较直的状态。因人而异的，你不一定直晒，可能会弯少少，但是你基本上如果你要做到 Curry 那一种很快很迅速很直的投篮的话，你是必须要呢，这里是不会松的，不会向后屈腕的。其实你见大部分 NBA 球员现在的投篮都不会向后屈腕的，向后屈腕你必须要有一个动作，就是停在个头上，即係呢個係 two motion 嚟嘅，但係而家 one motion 就係代表咩咧？就係你唔會有停頓第二次。咁我哋如何穩定個投籃？就係啱啱我哋上次講過吸力同步嘅力量。所以你今日開始，你記得嘅係乜嘢啊？壓彈。第二吸拉，吸代表咗好多嘢嘅，同步方向同步，速度同步，力量同步。我哋右手嘅手腕，記住必須要形成一個波嘅形狀，你要盡量貼合個籃球度。你可以咁樣做嘅，波擺個大髀度啦，整個手掌擺落去，形成一個直嘅形狀。波擺喺腳上邊，右手擺喺個波頂上邊，然後手腕用力拎上嚟。我哋就要形成呢一隻手，手腕係咁嘅形狀。當我哋伸直个手踭的时候，手腕是会向下。所以呢，你射波的时候留心了。以前呢，我都教大家推的。如果你想做到 Curry 那个 level 呢，你是一定要拉。拉和推的最大分别是不是想问这样呢？ OK， 推和拉的最大分别就是你的手未伸直，个波会有离手的情况。因为推大部分的力量是来自胸肌、膊头，如果你运球和弹地传球是用这个力的。射波的话，你要记住，我们不可以有推的感觉，我们要有拉直个手踭的感觉。拉直个手踭，即是我们不是推出去，我们是想着射一条向下的直线。在投篮课程里面已经讲过一次向下的直线，我们一定要升上来拉直个手踭。是了，有少少推了，拉直个手踭，拉直。你看啱啱咧，睇住，咁都系推，都系推。因为向上嘅力量咧，我要拥抱你啦。因为向上嘅力量系左手比右手嘅，
如果你再加力推的话呢，这个也是最多人犯的问题，就是你不是伸直个手踭，你是伸直个膊头而已。你就会用了膊头的力量，用了膊头的力量，你是很难去控制个波落点。我们要控制个波的落点，即是简单一点说，我们要控制个波的尾段。那我示范拉直个踭和推的分别。先讲推，推我们会用膊头，膊头和胸， OK， 个波呢会比较前段很高速的。其实推我们一般是控制个波几高，你要控制个波高一点 floater， 我们是这样推上去的。拉拉一般呢是控制个落点的。落在哪里？我们是拉下来，情况就好像是这样，波推。前段速度快，整条轨道都比较平均的。拉拉你可以这样想，拉那条线并不是平均的，我是可以控制到落去你的手上面。这个就是拉，你这个向上，我这个波向下，明唔明白？清楚，射波都系咁，向下就系咁。即系谂住佢个落点就系拉噶啦。冇错，你要控制个波落去边度，而唔系射向边度射。我哋一般會發覺好似傳波咁樣，我哋投籃即是傳球入邊講過噶啦，你會好清楚自己傳去邊度，但係個波就會變咗往前，其實好近嘅啫，呢度到呢度好近嘅啫。我哋控制個落點係拉，如果你有吸同拉直個踭 ，OK， 你會做到呢個效果嘅，吸拉。个波就一定直，再睇多次，吸拉直个踭。我哋重点唔系推，如果我推嘅话咧，我都控制到，啱唔啱？呢个就似比较似 floater。明白未？好啦，咁你试下咯。你今次咧就系你射波嘅时候，记住脚踭喺前，压吸起，向拉直个手踭，再嚟多球波，吸起，拉直个手踭。明白，我哋要控制个波嘅落点，无论几高，
我都控制到個波嘅落點嘅，清唔清楚？好啦，準備啦，我哋又睇下豪哥同阿 CM 示範啦，明唔明先？有冇問題先？你試下先啦，試下再問問題。準備 ，Go。Good shot， 我一輪住一嚟 ，Go。嗱，阿 CM 少中咗前啦，你見你嗰步咧係踏前噶，記住，第一左腳喺前之後升起壓落去，記住係彈起腳腕嘅力量，明唔明白？準備壓。Good， 波嗱，左手嘅升起嘅力量唔係好夠，記住嗱，留心啊，嗱，留心，記住，阿 Sam 有少少都係退，記住，我哋係吸拉，你要有吸起嘅力量先，吸起然後拉，我哋個波咧必須要喺核心呢度控制先，明白？壓嘅時候隻手唔好喐，吸拉，明白？吸拉，準備吸停，前少少嘅手吸，係啦 ，smooth 好多啦呢個動作，吸唔得啦，有少少推啦，少少，係啦，呢球 OK 啦，開始嗱，但係阿 CM 記住，因為你向上嗰下咧，向上嗰下未叫好好向上吸上去嗰下，所以咧有少少前得滯嘅。OK， 再嚟試下，再嚟柔啲嗱，記住係啦 ，good， 再嚟吸，唔得左手冇用力 ，CM， 淨係右手啫，所以呢球係推嘅，左手要用力，係啊，兩隻手一齊噶，你要記住右手動作，左手力量，明白？所以右手動作你都會發力，只不過你冇將你嘅力量施加喺籃球上邊，係啦，呢個動作就 perfect 啦。明白，再嚟多球吸拉，系啦，柔顺好多，吸上去先，再伸直个手踭，系啦，唔系吸上去先，系得太快添，吸压先停，再嚟个放松喺呢度，压先，唔系向前，系压落去，吸向上吸停，个踭伸翻前少少，系啊，记住嚟做翻呢个动作，一、二、三，高压。吸起 ，good，go， 压吸起，唔得，收得太过中间，有种好硬嘅感觉。再嚟，波收得太过中间，太过中间，系、哦、啦，放松啲，吸拉，系啦，呢、這个感觉。来 ，good， 明白。明白，就是这个感觉。OK， 好，今日完。